让个冠军又何妨？陈宇飞亚锦赛决赛被打毫无还手之力，显然真实情况并不是我们所看到的。这是2024年亚洲羽毛球锦标赛决赛，由奥运冠军陈宇飞对阵队内小将王指引。这次的亚锦赛可谓是非常的戏剧化，先有三位 F4 成员止步半决赛前，再有陈宇飞决赛被打惨烈。亚锦赛是奥运前的最后一场积分赛，对于排名在边缘的选手拼尽全力，对于排名靠前的选手则更多的倾向于保持手感保留状态。陈宇飞这次属于是非常尴尬的情况，在半决赛前的放手显然对何冰娇与韩悦的奥运竞争不公，坚持到决赛显然能够更好的处理。但此次王指引的表现也非常突出，在制胜区陈宇飞落后情况就做了个顺水人情了，虽然拼一拼也还有机会，但显然这样的处理也为奥运前减少身体的损耗。让我们再来回顾一下这场精彩的比赛。所以就像跟林丹聊天，有时候也是，他也说08奥运会对他来说是一个很关键的节点。嗯，好球，漂亮。嗯，就说到这一点，就说这个大赛心理层面的影响也更大，是对吧？像12年，可以说上半局两人就打得非常焦灼。王指引本次决赛前击败了淘汰戴资颖的大哭才，击败了淘汰安喜莹的何冰娇，也是为奥运资格拼尽全力的何冰娇，足以见得这次的王指引在赛场上完全能够证明自身的实力。哇，漂亮。嗯，好球。可以说陈宇飞依旧在首局没有完全进入状态，多次的无畏主动失误让王指引能够咬紧比分，这也是陈宇飞最近几战比赛的表现，属于是慢热型的状态。早一点把这一个球得分。接外的。嗯，好球，漂亮。哦，进内了。嗯，
在最后的关键球，陈宇飞的判断失误和上网扑球的失误，让陈宇飞最后的追分化作无用功，将首局直接拱手送给了王芷怡。但作为一姐的陈宇飞显然还有着实力能够将比赛扳回，但制胜局的情况实在让人大跌眼镜了。好球。实在打得太被动了，在战绩上也显得非常惨烈，仿佛两人完全不在同一水平一样，陈宇飞的状态甚至要弱于二流选手。哎呦，又接来了，两个了。刚好这个点好，反拍一个对角推得很深。目前排名就是这个何冰娇排在第二位，然后已经是超过了一直是保持在第二位。昨天虽然说何冰娇输给了王芷怡，但是昨天韩月也输了，所以这个排名已经定下来了。王芷怡因为前面积分差的比较多。最后阶段的陈宇飞显然是直接放了，分差实在是太大，王芷怡要将比分追回显然要花的精力过大，将冠军送给王芷怡又何妨，最重要的考验还在巴黎奥运。